大家好，现在呢，我从祈福新村滨峰会边上的祈福隧道出发，今天打算去海鸥岛。这一路上呢，想车拍一下，刚刚又买了一个放在车玻璃前的一个支架，看看这个效果会如何。试了好几个支架呢，效果都不佳。主要这个360相机啊，它需要一定的高度才能够有一个比较好的视野，而且因为这个相机它是一种宽景的相机，所以你如果边上有东西阻挡呢，它都会被拍到。今天呢，我们试试这个支架效果如何，就试拍一下而已。现在呢，出了金山大道啊。现在呢是多云的天气，但是预报呢今天应该会是下雨天，应该是一整天都是下雨的比例很高的天气。下雨天呢就有个好处，就是气温会下降，会凉快很多。看看我们运气怎么样，能不能赶上到了海鸥岛还可以稍稍的骑行一下。前方呢有广台高速的路口，走高速肯定会更快一些，但是我觉得没必要，我们就走普通的马路。你看现在这个路都修的还是挺宽敞，都完全修好了。前方有限速摄像头。你看啊，这边还保留着很多这农村的这种景象，看得出来是挺不错的，偏绿。嗨，大家好。今天啊，应该是一个下雨的天气，但是我看有1-2个小时呢，应该是阴天。我们就开着车来到了海鸥岛，就广州番禺这边啊，最好的一个骑行的岛上的线路。但是呢，因为
天气预报说半个多小时以后要下雨啊，所以也没打算在这边骑太多。其实今天一路上呢，我是试一下我新买的放在我的车玻璃前的一个支架，就加上这个360相机啊，准备拍一拍。如果合适的话呢，以后可以路拍啊。但谁知道呢，我架在这个玻璃前拍了差不多有半个多小时，突然就有一个提示，机器过热，就自动停止了拍摄。就以前这种事情也碰到过，就我估计呢，可能是放在车玻璃窗的前面啊，就开车的时候呢，夏天这个就会比较吸热，或者呢是因为这个太阳光直射的原因啊，造成这个机器过热。当然到底是哪种原因呢，也不得而知。看来这么一个小小尝试呢，又是以失败告终了。就原本呢，它是有一个吸盘吸在玻璃窗上，但是自从有一次掉下来，因为这个360相机的镜头啊，它是突出的，幸好掉在地上呢，有一个缓冲啊，就有个汽车垫，要砸到硬的上面呢，肯定玻璃就会裂掉或者碎掉，那么这个机器就彻底完蛋。所以现在呢，不大敢用这个360相机架到我的前玻璃上啊，所以看来以后还不得不换回 GoPro 才行。但这都是一些生活当中的琐碎小事。本来这些拍摄拍与不拍也没有什么特别紧要，只是有时候呢就尝试一下，看看能不能让拍摄方法呢变得多样，就制作出来视频呢角度更好一些，大概就是为了这样的一个目的吧。现在呢，我已经骑行在海鸥岛上的这条江边的骑行道上了。就像上次来骑行的时候，大概也就是几个月以前吧，就看到这条道路上坑坑洼洼，很多的大洞啊。当地的管理部门呢也没有给予一定的修缮，就大家还是无为而治啊。就又希望大家能够到岛上来旅游、观光、休闲，最重要的是来消费。但对于那些基础设施呢，就没有上心啊，就没有让这个道路呢，使得大家在通过的时候更为平坦。你看啊，这坑坑洼洼的，简直把人都颠下来那种感觉。就有几段特别糟糕，但是怎么也比不过路上的优美的风景啊。现在你看，我正对着呢，就是广州珠江的出海口附近的地方嘛。大家把这个比较宽阔的地方呢，称之为狮子洋。就另外一边呢叫伶仃洋，这边呢就是狮子洋。前方隐约可以见到的大桥呢，就是南沙大桥。那其实珠江口最近呢，就有一条巨龙诞生，那就是深中通道啊。其实就不仅是横跨狮子洋了，还跨过了伶仃洋，从深圳那边呢一直连到了中山，中间呢以后还会通到南沙，就那段支线桥呢还正在施工，
但听说这条桥开通以后啊，生意很好，可能有些人是需要从深圳去到中山等地。以前呢都是要走虎门大桥，那现在走深中通道呢，肯定会快捷不止半个小时。另外的更多的情况呢，相信是很多人就是凑热闹，想一睹为快。就我也有这个想法，什么时候去走一段深中通道，来看一看从深圳应该是宝安机场通过呢一条隧道啊，应该是江底或者称之为海底也不会过的很长的隧道，然后呢再通过一座大桥，最后呢跨到中山，应该是非常壮观的一座大桥啊。最近几天呢一直下雨啊，就是受到格美台风的影响。其实台风已经过了好几天了，但是把这个周围的一些天气呢变成了一个下雨的天气。我看了看天气预报啊，广州这一个礼拜左右啊，每天都是下雨的这种状态。但是呢，就感觉啊这几天开始，就每天放晴的时间呢，好像多了起来啊。你看今天原本写这一天都是下雨，可是我来到了海鸥岛上呢，就明显的感觉，除了太阳啊，虽然说半个多小时以后还是预报会下雨，那我们拭目以待啊。如果天晴呢，我们就骑多一会儿；下雨呢，我们就早早收兵。现在的气温应该还是比较适合骑行的，应该接近30度左右吧。看来今天大家还是害怕下雨天气啊。往常这条路上啊，很多人骑行，今天呢只有三三两两的骑手。每次来海鸥岛呢，都是在这边啊骑行的比较多，但我今天看看能不能骑到它的反面去。就这个海鸥岛很大，转一圈呢30多公里啊，估计今天不会去挑战那么远。但是呢，就希望说从这头骑到我的右侧，这个水田的那头去，看看有没有机会。这边我就看到了一条马路啊，看看我能不能骑到里面去，横穿这个海鸥岛呢。
虽然呢是一个海岛，但大家可以看到啊，这个海岛里面呢有很大的河流，或者说有非常巨大的池塘，像一个一个小湖一样啊，就散落在这个岛上。现在这个岛民呢，我估计啊也很少出海去捕鱼了啊。本来呢是一个渔村，但现在更多的呢，大家就是弄一些水塘，进行一些养殖，就应该很多的作业的方法都发生了很大的改变。你看我的右侧啊，一个又一个的水塘、鱼塘，而我的左侧呢，像是一条大河。看来呢，我今天是走了一条以前没有走过的新路，就通过这条路啊，看看能不能去到海鸥岛的另外一端。看来这个岛上的水资源呢还是非常的发达，就人均拥有这个水塘的面积应该是非常多的。水塘边的小道啊，看上去风光更好。咫尺之间呢，就是河流，就是鱼塘，就这个风光很美啊。所以每次骑行呢，虽然有些地方已经去了又去，但你只要稍稍拐个弯，钻到一处少人的地方呢，就会有不同的风景。我听到很多鸭子的叫声啊，所以这边呢并不完全是养鱼，还有很多呢那种像鸭子啊这样的这些基地啊，你看叫得多欢。所以岛民们呢也很会想办法，不但是养鱼，以前呢就是捕鱼啊，现在主要是靠养殖，慢慢的也多元化的经营，这种感觉是相当不错的。现在我穿行在这条渔村，两边呢都是渔民的房子，有很多房子呢都有一个小平台、小阳台，它就是架在河冲上，有人在这个阳台上吃饭啊，就每天在水边生活，也是让人羡慕的一种生活方式。现在呢，完全就骑到了一条村里，两边都是村民的房子，看上去非常恬静的生活，有点与世无争的感觉。门口呢，还有难得的一小块地方，种上了蔬菜，有些变成了竹林。总之呢，这个一点空地都不浪费啊。
因为两边的房子靠得比较近呢，还有不少的遮阴，所以骑起来更加的凉快。看到房子呢，应该还比较局促，但是在清水的地方呢，往往都建有比较大的平台。等到日落以后啊，一天劳作之后，就在这个平台上摆上碗筷，做一些家常菜，来上一两杯的啤酒，我觉得这个都非常棒了。我已经不明方向了，到底应该往哪走呢？海星便民服务部。看到一个村落的村委会啊，这个村叫海星村，广州市番禺区石楼镇海星村党群服务中心。所以虽然是一个海岛，还是有组织架构的啊，还是有管理的体系。总之呢，这些村民啊，在目前的形势底下呢，应该完全可以做到自给自足。再加上呢，勤劳的话，做一些副业，再动动脑筋，通过一些电商，把自己捕获的、加工的渔获，以及呢生产出来的一些农副产品进行销售，应该是不错的。我就来到了一条公路上了，就那头呢，应该是，我觉得应该是岛的另外一边了。这边呢，还有一些岛上的小商业、小百货、小超市，还有各种的跟岛民生活有关的一些商铺。难得这样的机会呢，我就继续骑到村里面去。这边也有一些农家菜馆。在这边我看到了一些农民的豪宅，你看左右两侧的这些房子非常的高大上啊，用的建筑材料，还有外墙的这种装饰啊，都真的已经是跟以前的岛民的这种房子啊不太一样了。
小小。很多房子还在建啊。应该这个是集体建的一个岛民的新村吧。哦，这房子还是建得蛮阔气的。感觉呢，应该是有一条路通到岛的边上去的，再去找一找。像这些独门大院啊，你看到它那个开阔的大门呢，你就可以想象这个面积真的是很大。现在通过的这片街区呢，这些房子应该都是岛民自己建的。你看啊，它的样式啊各有不同，但是大小呢都差不了多少，应该都在统一的宅基地上建起来的。现在我骑行这条路呢，应该就是环岛路啊。左边呢就是刚刚出来的海星村。这边呢有一条小道，骑行来看一看。
条林荫道。知啦，行拖走。一不小心呢，走到村里面，村民赶紧说这里没路，不能走。现在呢，我再拐出来，还是希望能够拐到江边去，应该离江边就咫尺之遥了。那你可以看到这边不但有池塘、鱼塘了，还有很多的田地。我看到很多木瓜树啊，在我的左侧，这完全是多种经营。终于呢，来到了河边了。哇，这里应该是一个渔船的避风港啊！瞧瞧，多少的渔船停靠着。看到这些渔船啊，都是自己的名字，应该都是自己买的吧。前方那些房子啊，就是我刚刚在里面兜来兜去看到正在建的村民的房子。如果这些头排的房子风光无限，
而且我相信呢，他们都是经营捕鱼、运输啊或者其他产业的，可能他们的大渔船就停在这些码头上了。天气好的时候，应该就可以出航了。瞧瞧，感觉还是相当不错啊。左前方呢就是莲花山了，那个宝塔和菩萨的金身，还有雄伟的一个琉璃瓦的大殿，都尽收眼底。而那条桥呢，就是刚刚我们开车进来经过的海鸥岛大桥。就从这边骑行呢，我觉得应该还算第一回吧，所以非常不错的一段经历啊。从海鸥岛现在由南向北骑行，走的呢是内侧的滨江的道路。现在我们看到的呢，就是广州番禺区海鸥岛岛民的一些场景，以及海上的风光。如果从这边骑到我今天停车的那个停车场呢，我相信今天就是一个半岛的骑行，就是围着海鸥岛的北端啊，从东到西，再到北，再回到今天停车的地方，估计有个15、16公里吧，还是相当不错的一次骑行体验。关键是今天的气温呢，还没有升高到一个可怕的程度啊。好消息呢是没有淋到雨，虽然呢前方远处那些乌云呢已经密布，今天迟早是会下雨的。
这边呢有个休息处，我们也适当这边停留一下，看看江，喝口水。你看啊，前面呢有一些招牌：渔人码头公园、莲花广场、福联港堤岸，还有一些旅游中心啊什么之类的。好，我们到了江边来休息一下，同时呢也在这边算是告一段落。底下还有人在那边钓鱼呢，那我们就不要打扰别人了，不要让他们的鱼给跑了。还可以看一看我的右侧呢，就是莲花山，这片开阔的水域啊，就是一个天然的良港。好，那我们就在这边告一段落，结束我们在莲花山对面的这个海鸥岛的第一段骑行啊。我们休息片刻，一会儿再聊，拜拜。